01年女生毕业回村陪爷爷奶奶的真实生活。闹钟一响就起来了，外面都开始亮明了，迅速洗个脸，奶奶都开始出发了。2个小可爱，我们也要出发了。今天还是阴天，出发啦！去检郡了，开心大步地往前走。现在还不知道将要发生什么，高兴得太快了，哈哈！现在我们已经到山上了，希望我们不要空手来空手回去。发现第一个目标好像是鸡枞，才开始就来一朵大的。我家小狗跟到我来了，这个不能吃的菌。我们这里这几天就只有鸡枞，其他菌都还没有出。你看这个站那里，发现第2朵鸡枞。检菌真的又放松又开心，今天收获不错。你们猜我家在哪里？出太阳了，站在最高的山看最美的风景。柿子都已经成水海了，有点累啊你。今天的收获，我们2个都要吃完了。七七看到我就冲起来，奶奶跑出来看我，给奶奶看一下是不是鸡枞。这不是鸡枞，哪里鸡枞？3个鸡枞拿上卖嘛，在这。那吃了呢？爷爷也来看一下，冻子小。来把湿鞋子换下来，里面都要装水了。奶奶早上去找的豆，在烧火煮饭了。我爷爷捡到鸡枞了，喊我去。上一秒爷爷还在给我说这里会出，下一秒就来捡到这么多。因为爷爷晓得这里会出，又是好开心的一天。今天的收获，开心就是这么简单。奶奶还跑起来看我们，看奶奶也非常的开心。回家了，我来洗2朵来烧汤吃。洗好就去做饭去，蛋菜煮好了舀起来，切点茄子等下炒，把鸡枞就这样撕出来。开始炒茄子，还有2个菌子一起炒。起锅，再放点辣椒烧鸡枞汤，真的非常的好喝又下饭。煮一下了就可以舀起来了。9点20分吃早饭了，饿得我吃了2碗饭，鸡枞汤超级下饭。吃完饭又在下雨了，我还来睡了一个回笼觉。已经下了2天雨了，我妹给我说要卖鸡枞，赶紧去。有人在我们这边收鸡枞，太多了吃不完，把卖了钱给爷爷奶奶用。七七也要和我一起去。到了就拿出来称，有1斤多点，50块钱1斤，卖的55元。还在下雨，闪现到家喽。幸好雨不是很大，不然我可就惨了。然后没事情做，就来化一个妆，还和我妈打电话吹了一下牛，吹了半个小时，继续画，几分钟就搞好。还在下毛毛雨，我都想念太阳了，不晓得还要下几天。我在包黄豆，水开了，把豆子煮下去，洋瓜切出来炒，煮好的五花肉切出来，蛋菜煮好了，爷爷又跑起去捡菌。就捡得多。爷爷说等下烧汤吃，先给黄豆炒一下，再来炒洋瓜丝，放入辣椒炒肉，炒好起锅了，再炸几根烤肠，上次烧烤买的一大包，放入6婆辣椒面。今日份午饭，4点吃下午饭了。自己做的饭就是好吃，下午又哐哐地炫了2碗饭，又是饱饱的一顿。吃完饭就出太阳了。